朋友们好，下面咱们来录一个视频哈。有朋友说自己的车哈上面的雨刮器，当使用的时候哈，声音非常大，问我是什么原因。当车上的雨刮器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朋友都认为哈是上面的胶条坏掉了，直接就去换新的。尤其是高档车哈，换一个也需要不少钱的。好，下面哈咱们今天就来分享这个视频，1分钱就不花，不用换新的。就是这个原因，脏了，时间一长，在玻璃上哈发来发去，玻璃表面就磨毛了，这样挡风玻璃上还容易出现油膜。清理。脏能清理掉。看到了吧？我们再用海绵哈蘸那个洗洁精，最后再清理一下，这样就彻底干净了。胶条就变得柔软了，变得柔软了。这样，当我们使用雨刮器的时候，就不会出现响声了，跟新的一样。好，装上。这样就没有响声了。看到了吧？